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坦平叔。今天是2025年4月25号，这一期咱们继续聊聊恒大清盘，聊聊中国的房地产。今天港股的内房股早上还反弹了，为什么反弹？大家恐怕也知道，因为这两天在开一个重要的会议，加上外媒小道消息配合，就有很多人认为恐怕也有什么新政策，尤其是房地产的要出新政，所以大家都赌这个新政。所以这两天，包括昨天，港股的内房股莫名其妙的在涨，但是这个会开完之后，好像没有什么动静，所以这些房地产股票又回落。我在以前节目已反复说，这个房地产只要它不歇菜，类似这种小作文，它就会反复出现，每出现一次就要反弹一下，每反弹一次就是你逃命的机会。它每次反弹，它的高峰都没有办法超过上一次反弹高点，反弹的力度是越来越小。另外一方面也反映出很多被套牢在房地产相关行业里面的资金，这些炒家现在也是无所不用其极，非常焦虑。有人赌国家政策要开始炒房子，比如说那些很多房吹，那很多房地产中介天天忽悠你买房子，要买了房子之后以后就是发家致富，财富自由。毕竟很多人买了房子，大家也看到了什么成都现在炒房之风又渐渐起来了，就这些资金他们天天就盼着政府要出一个什么天大的利好，因为他已经埋伏进去了，等着政府拉了。你看，也就是这些人急到什么程度，不光是配合国外的小作文，他还要自己造谣。这两天网上又流传深圳贝壳的一个内部通知，一个截图，那个截图是什么？说要求5·1假期深圳贝壳的员工全员在岗，不能休息。这很多人就说5·1放假为什么不让休息？因为说要迎接楼市新政，可能要出一个大的救市政策，所以大家做好准备，放弃休假。你看这种传言似是而非，真真假假。中国房地产报报道说，贝壳辟谣深圳贝壳内部通知截图不实。4月24日，社交媒体广泛流传一张深圳贝壳内部发放通知的截图。截图内容显示，深圳贝壳内部通知要求5·1假期全员在岗，别休息，准备迎接楼市政策新刺激。对此，记者从贝壳方面了解到，公司经内部核查，从未发过类似通知。那谁造这种谣言呢？炒房的还有房产中介，他们急，没有人比他们更急。如果大家经常关注一些那些炒房的那些中介那些 UP 主房吹，你就发现非常一个有意思的现象，就是贸易战，特朗普发动贸易战，关税给你加到145%，利好房地产。他的逻辑似乎是对的，因为你看外贸不行了，因为给你关税加到145%，外贸歇菜，发动机3个发动机外贸没了，熄火，投资熄火，那只能靠内需，内需消费，房地产也是消费，所以利好房地产。你看房价上涨，大家都去买房，经济就起来了。你看这个似乎也成立。这边贸易战，美国现在有点退却了，特朗普有点怂了，保不齐可能要取消这些关税，那又是利好房地产。为什么外贸活了，经济好了，房价就涨？因为在炒房人的眼里，这些人已经走火入魔，就是你放个屁都是利好房地产，无论这个屁大还是小，香还是臭，反正都是利好房地产。就像过去一切都利好茅台，你经济好利好茅台，经济差利好茅台，反正就是利好茅台啊。现在一切都是利好房地产，放水利好房地产，通胀利好房地产，这个不用说了，通缩也利好房地产。也就是这些房吹天天吹房地产，但是这个房价这个楼市是一天不如一天，最后没有办法他只好拿那些个案来说事。上海5000万一套的房子卖得多火爆，杭州那个8万1平米的房子卖得多好，你都还要去抢购。问题是这些房子跟韭菜有什么关系？跟那房产中介有啥关系？跟你那炒房的，你真正炒房也炒不起。5000万一套的房子，你很难说那些人是炒房，人家都是全款买房，人家是钱多的没地方放，把高端的房产当做一个渠道而已，当做割鸡蛋的一个篮子。反正鸡蛋太多了，每个地方都得割点。什么意思？因为这两天要开个比较重要的会，所以基于这个会议的内容，有很多人很多资金很多炒房的
就提前布局，赌他出政策，结果事与愿违，这个会开完了，没有什么政策，所以这些资金很失望，谣言落空，房地产股票又回落。不过这个会议提到了要提高中低收入群体收入，大力发展服务消费，增强消费对经济增长的拉动作用，尽快清理消费领域限制性措施。对房地产这块没有什么新的表述，这里面最让大家关注的就是提高中低收入群体的收入。那现在看就怎么做到？你要提高中低收入群体的收入，无外乎就几个办法。第一个办法就是直接给他发钱，国外都这么干，这个能解决，马上就能提高中低收入人群的收入。第二个，你就创造更多的就业机会，增加就业岗位，降低失业率，让这些人马上就能就业，让35岁的人那码农不用担心失业，失业了就能马上找到工作，这也是个办法。但这个办法就不是一蹴而就，就是不是说你今天喊个口号，就业岗位就多了，这恐怕还要相当长时间的努力，而且也没那么容易。还有第三个，咱们说的很多专家学者也提出来的，解决分配问题，让可支配收入占 GDP 的比例要提高，大头少拿，给小头多分一点，就无外乎你就是3种办法，你找不出第4种办法。发钱按照胡锡进老师说法，都发那就相当于都没发，无非就是造成通胀，增加就业岗位，提高就业率，这是个正道，但是非常难走。所以说现在立竿见影的，马上就能见效的，恐怕就是对分配进行改革。今天我在网上看到一个视频，这个视频很有意思啊，说28岁存款100万退休是一种什么样的体验？大家看视频。首先这个视频一看就知道，你如其说是指这个人在这儿说他怎么安排自己28岁以后的生活，实际上它更像是一种意义。这个故事，这个视频，你把28岁100万存款去掉，你发现他说的一切都是正好是符合年轻人的愿望，谁都希望这样。这个也反映当下竞争压力比较大，每个年轻人都内卷加剧啊，压力大，所以大家更希望过这种看上去比较平淡的生活。所以说如果你不考虑这100万，实际上它就是一个梦想，只不过这个人他非要说自己28岁他攒够了100万，似乎梦想成真，所以这个就给这个故事造成了很多这种魔幻的色彩，朦胧，所以就偏离了这个故事的方向。大家就会追问，一个你这100万怎么来的？28岁存100万，还说要不是你爸给的。确实作为一个韭菜，你比如说23岁大学毕业，或者22岁，反正前后你28岁你就工作5年，那合着相当于你每年要攒20万，你攒20万，那说明你一年至少收入30万吧？就你做的是什么工作？这是第一个，就是90%人达不到这个水平，这不可能。现实情况是28岁的年轻人恐怕这个存款不超过5万块，这是大多数。如果他买房，恐怕全靠父母帮忙，帮他付首付。28岁顶多能有辆车，这是第一个。28岁有100万存款，这个简直就是个童话，是极个别现象。你靠自己本事28岁赚100万，那简直难以想象。如果你28岁你有100万已经攒够了，你一定是个人才，你是万里挑一。第二个就是真的你有100万，
实际上当你真的有100万的时候，你就发现你这100万给你带来的收益也维持不了你这样的生活。你想现在100万你就是存3年，它不是存银行吗？存款吗？1年利息就2万块，平均有的银行恐怕多一点，2万5，有的银行不到2万5，就是1万多，你平均是2万，我就按你1个月2000，一年2万4，你1个月2000能够满足他描述的这种生活吗？那你的租房住，那房租应该是多少钱？如果你住在鹤岗，那便宜，你要住在一个省会城市，那1个月至少1000。有人说了，那我有房，那你得多厉害，你有100万存款，你还有一套房，那你是普通人吗？28岁你就有一套房，还加100万存款，所以只能是租房，你1个月你房租打1000块，那剩下还有1000，吃喝流量费，你出行，你坐地铁，你得骑共享单车，都得花钱。社保要不要交？28岁不交社保是吗？灵活就业人员的社保不交是吗？那准备这100万以后养老也是这100万，你看这都是现实问题，也不说你什么谈恋爱结婚花钱。所以我说这种视频，但是它在网上有很多引起共鸣，实际上它就是一种成年人的童话，实际上就是什么，他没有经历过，他在想象。说这样话的人肯定是没有100万的，就像他想象着皇帝种地，那肯定拿金锄头，这皇帝呢还不得天天顿顿红烧肉，也就是他没有经历，他没有这种体验，他想象出来的。你真正有100万存款的人，他马上想法不一样，分分钟就不一样。所以说类似这种意淫的视频网上特别多，都是一群没有见过100万，更没有什么100万存款的人，坐在那儿想象我有100万存款该怎么样。我大学刚毕业的时候啊，我那时候工资好像是600块，完了他这因为国企效益不好，只发300，发一半，也就是300，在当时也不算太少，反正够吃饭，够养活自己，没问题。我那个时候就想，如果我1个月要赚5000块，我的工资是5000，那是什么样的一种生活啊？跟这个视频里面的这个主人公想法是差不多的。你想当时只有300一个月，如果我也能拿5000一个月，那是快活似神仙呢。因为我们集团的总经理都拿不到5000，他的工资好像也就顶多2000块，1000多。问题是没过2年，我还真达到了5000块钱一个月。等我达到了5000块钱一个月的时候，发现生活根本就不是那么回事，5000块钱解决不了问题。后来我就发现啊，是不是说少了？咬牙，我再重新许个愿，如果说1个月能挣5万，这日子就好了。结果运气好，我真做到了1个月5万块，还是一样。但你1个月5万块的时候，你发现还是不够，所以我就发现这个人没有尽头。所以我再对比一下，发现李嘉诚，你看首富那么有钱，现在90多快100了，还在到处忙碌奔波啊，为了他23个国家43个港口，他有休息的时候吗？他能停下来吗？你再看一看这个雷军，雷军是当了半天的首富，他能停下来吗？你说他缺钱吗？你再看看那个王健林，曾经的首富，现在都已经成什么样了？瘦了的脱相了，这个身陷囹圄。还有首富许老板，现在正在蹬缝纫机。所以当这样的视频在网上流传的时候，实际上是反映着一种风气。我记得前几年还是说300万存款，对吧？我记得前几年媒体宣传的不是，当我有300万存款的时候，我该怎么办？我就可以叫什么退休了，可以游山玩水。你看现在连300万都不敢提了，只能说100万，所以这也说明经济形势不好。也就是你现在说300万退休，很多人没办法认同了，因为他根本就达不到300万，300万离韭菜越来越远，所以只好降成100万。也就是说我们许愿都开始降级了，这就说明经济不太好。以前经济好的时候，我们许愿是在升级，从5000到5万是往上升的。现在你看许愿的往下降了，这从300万到100万，这么下去，明年或者后年，你就会看到许愿变成当我有50万的时候，28岁有50万存款，我就准备退休。实际上就说明这个从各个角度说明经济形势不太好，梦都做不起了。最后我们再看一个自媒体的文章，他说的是中国的楼市，说中国最牛县城房价还在坑里。这个最牛的县城是哪儿？肯定不是鹤岗，也不是什么淮南，更不是什么广东清远、辽宁的阜新、河北的什么张家口，而是中国最牛县城。这个中国最牛县城是哪儿？就是昆山。
中国第一线的楼市幻影，说昆山一度是个神话，这个就不用说了，因为我记得我们那个地方很多年前打工就去昆山，昆山好像是台资企业、日资企业比较多。说地铁11号线嵌入上海都市圈，上海的后花园，带着一连串的头衔，昆山长期是黄沪的投资热土。我想昆山跟上海的关系比这个燕郊跟北京的关系恐怕还要密切，因为昆山人家真正的是有产业，燕郊只是北京边上的一个税城，它没有什么产业。你要非说算产业，它恐怕它的教育勉勉强强可以，中小学。所以这个燕郊它跟北京之间纯粹是个税城，就是在北京上班的人跑那儿睡觉。那昆山还不太一样，昆山好歹有产业，中国第一线。说2022年的时候，第一财经做过一个统计，当时全国8个县城的房价超过了2万，昆山排在第5，这个房价几乎能排进全国城市前10，紧追珠海、天津、福州，远超合肥、武汉和西安。它可是个县城，但如今这样的荣光早已散尽。安居客数据显示，近1年来昆山房价走势一路向下，跌了10%以上。如果跌10%那不算多啊。说时间再拉长一点，2022年3季度的时候，昆山成交均价19500元每平米，将近2万。到了2024年4季度，只有13400元每平米，峰值跌幅31%。它里面还介绍了很多具体的楼盘。作为黄沪热门，昆山花桥的房价曾经达到21800，如今甚至有卖到4、5千一平的，最惨的跌幅近80%。这个也符合黄金地带的楼市一个情况。燕郊、什么霸州，包括胡一金老师买房的那什么大厂吧，都跌80%，不算过分。说这已经不能用腰斩来形容，而是腿肚子以上全给砍了。根据行业观察者消息说，当年被称为黄沪之王的某昆山新盘，如今开始5折出售，备案价23000每平米的小三房，5折促销之后单价仅11000每平米。昆山楼市元气大伤，说中国最牛县城，从基本面来看，昆山配得上它曾经缔造的楼市神话。要说中国最牛的县城，它排第2，还真没有城市敢排第1。说2020年中国人口普查分县资料里披露了一个有意思的事，说江苏昆山、浙江义乌、浙江慈溪、福建晋江这4个地方被确定为大城市。为什么大城市？因为它的城居人口达到了这个大城市的规模，实际上它只是个县级市，常住城区人口、城区的人口超过100万就是大城市。这个对咱们中国人来说无所谓，对印度人来说好像也不在乎。但是你要知道，我们一个县城居然就100万的人口，这个搁在国外，你很多国外首都都没有100万人口，咱们这个只是个县城，这什么概念？即便是中国啊，也只有100多个大城市，就是符合标准的。而这100个大城市一般的都是省会城市或者是地级市，上述4个地方都是县级市。这4个县城比其他的200多个地级市还要大，就说明这些县城一个个都很牛。不光是这些县城的人多，关键是它 GDP 还高。2021年昆山 GDP 高达4748亿元，排在全国县城第1位。2022年昆山 GDP 达到了5000亿元，成为全国首个 GDP 突破5000亿元的县级市。如果把昆山跟其他的地级市比，昆山只是个县级市啊，跟全国300多个地级市比，昆山的 GDP 居然还排到第58位。昆山的 GDP 远远超过贵阳、乌鲁木齐、兰州，比那个哈尔滨、南宁稍微差一点。人家只是一个县级市。更猛的是，昆山连续近20年蝉联全国100强县榜首，也就是昆山的经济实力那还是很强的。所以这样的经济实力配上它的房价似乎也没什么毛病。随着经济和产业的发展，昆山的房价水涨船高。2022年昆山作为一个县城，房价就能排进全国城市前10，而且2021年底昆山最贵的房子单价已经飙上10万每平米，直接比肩1线城市豪宅。狂飙之下，泡沫开始浮现。2022年昆山人均可支配收入7万元，按这样算，一个人拿着人均收入的普通昆山人，如果要买下一套100平米的房子，不吃不喝需要33年。
你看问题就出在这儿啊，房价远远超过了收入，那房价就像断了线的风筝一样，所以跌落那是必然。叠加楼市政策的调控、产业空心化的魔咒和人口的外流，昆山的房价进入回调周期。说过去作为上海的卫星城，昆山吸引了大量的魔都打工人和闻味而来的炒房客，在昆山的常住人口中，外来人口占据1半以上，但疫情之后，这部分人明显减少了。更重要的是，近年来昆山一直想从传统制造业转型高新技术产业，但新的产业还没有完全落地，旧的产业就已经搬走了。此前知名的台企六合机械就被爆出要将部分生产线搬到越南。客观来说啊，昆山的底子还是很厚实的，经济发达，产业强劲，只是在上一轮楼市大潮中，昆山的泡沫被过度吹大了。等产业升级完成，阵痛之后，昆山又是一条好汉，跨过低谷，地表最强县城将再度归来。问题是这一天什么时候到来呢？对吧？昆山要熬过这个周期，要见底回升，还需要多长时间？那些在昆山买房子置地的置业的能不能熬过去？也就是很多人跑到昆山打工，在昆山安家，在昆山买了房子，他也贷款了，但是你要全款买的那就不说了，大部分人是要贷款的。那现在昆山很多产业外流，对吧？搬到越南，正在新老交替，新兴产业还没起来，提供不了更多的就业岗位，老的产业也在搬走。那你说那么多人买了房的，上哪儿上班？怎么还按揭贷款？他们能不能扛得住？问题在这儿，昆山这个情况略有不同。以北京的燕郊为例，河北的燕郊的情况，他们在燕郊买房的人，他并不在燕郊上班，他都在北京上班。所以只要北京这边的收入不下降，北京这边工作啊没有那么糟糕，燕郊的房价下跌，他们还能扛得住，因为他收入并没有断，无非他买在了高点。燕郊的很多业主都扛不住，他都要把房子送出去，只要你愿意替他还贷款，房子他不要了。但是昆山不一样，因为昆山成也是他的经济，败也是他的经济。在昆山买房的人更多的是在昆山上班，跟昆山经济密切相关。所以昆山的经济不行的时候，他们收入下降，但是他的背的债是刚性的，他每个月按揭贷款还3000还5000，那就是固定的，又不能降。所以这个昆山要是惨起来，那可要远远超过河北的燕郊。曾经的最牛县城，未来还能成为最牛县城吗？这个也不一定了，风水轮流转的。你比如说鹤岗50年前那也是很火啊，淮南淮北阜新这些地方就是资源型城市，他们在历史上曾经非常火，但是当它资源开采枯竭之后，这个城市不以人的意志为转移的衰落。好，这期节目我们就聊到这里，感谢大家收看。如果喜欢我的节目，欢迎订阅转发，也可以在下方留言评论，谢谢大家。